拉了5天的纠察线，似乎雇主 BC 省政府也没有什么动静。今天工会准备升级罢工行动，希望迫使政府提出更好的工资条件。大威德天天晨报，2025年9月8号周一，北岸空调问寒问暖。代表 BC 省34000多名普通公务员的工会表示，要求的平等工资待遇以及福利保障并没有得到雇主的及时回应，因此将加大罢工力度，希望省政府回到谈判桌上。这些员工负责的岗位包括消防员、酒类商店销售人员、社会工作者以及政府部门普通雇员等等。欧盟已经在美甲凝胶产品中禁止使用含有 TPO 的化学成分，因为其疑似对女性生育系统造成伤害。加拿大卫生部门表示还没有准备跟进。TPO 的学名是三甲基苯甲酰2苯基氧化令，因其在紫外线或者 LED 灯的照射下硬化，赋予指甲美丽而鲜亮的油质光泽，而深受美甲人士喜爱。加拿大卫生部门表示，由于指甲基本上不吸收任何物质，而且 TPO 会很快变得坚硬，所以其通过美甲过程危害健康的表述并不符合事实。据央视网报道，中国连续16年保持东盟第一大贸易伙伴。东盟连续5年成为中国第一大贸易伙伴。今年1到7月，中国同东盟贸易规模达5970亿美元，同比增长8.2%，占同期中国外贸总额的16.7%。小伙伴们准备好迎接温哥华的酷暑了吗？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为您量身定制惬意舒适的空调解决方案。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，预约一个清凉的夏天了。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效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。